男孩被校霸埋进了暗无天日的深渊地底，可他并没有因此而死去，而是不断的重复着死去、复活。在死去的过程，只因他觉醒了世间唯一的 S 级再生能力，无论是受到多么严重的伤害，都能恢复如初不死不灭。但在自愈的时候，却会伴随撕心裂肺的痛苦。如今校霸用钻石将他封在暗无天日的地底，因为不断的窒息而亡。他无时无刻都在承受自愈时带来的噬心之痛。就在他万念俱灰，准备放弃最后一丝意识的时候，他想到了被校霸打成植物人的母亲。剧烈的愤怒让他化痛苦为力量，一拳又一拳的轰击在坚不可摧的钻石上，即使手上的血肉飞溅，骨骼破碎，他仍一刻未停止的继续轰击。在经历了永无止境的循环之后，当他重见天日的那一刻，已经沦为了无血无泪的怪物。原来，在这个以觉醒者为尊的世界，男孩虽然觉醒了世间绝无仅有的 S 级异能，但对于他来说却是灾难的开始。在学校不仅要饱受校霸的嘲讽与欺凌，甚至每天都会被校霸用钻石异能杀死一次。可由于他的再生能力无法留下任何证据，所以无论是老师还是警察都对此置之不理。然而即便如此痛苦，他仍是坚强的活着，因为与他相依为命的母亲就是他活下去的唯一动力。他相信只要能从觉醒者高中毕业，以他的 S 级异能一定能够成为一名 C 级猎人，这样母亲就可以过上更好的生活。直到这天，校霸来到母亲工作的地方，用能力暴走的借口将母亲打成了植物人。这一刻，男孩彻底的怒了。他来到后山，找到了伤害母亲的凶手，他大声的咆哮着：“你为什么要这样做？”校霸听完却毫无悔过之意，甚至嘲笑他是个杂种，然后便一指挥出，一柄钻石利刃瞬间洞穿了男孩的身体。可这一次他不再像从前那样任由他们欺负，他忘却了身体的剧痛，强行将利刃拔出。然而随着校霸手指继续挥动，无数道利刃再次划过虚空，再一次贯穿了男孩的整个身躯。可这并不能阻挡男孩前进的步伐。就在这时，另一名校霸眼神一动，一道雷霆闪电从天而降，男孩的身躯也应声倒下。眼看男孩再也没有了反抗之力，他们转身便准备离开，这时却被男孩一把抓住了大脑。校霸顿时气急败坏，用钻石组成的拳头疯狂轰击在男孩的头上。紧接着，另外一名校霸利用控杀的异能，挖出了一个深不见底的大坑。随着一道道钻石利刃将男孩的整个身躯包裹，他永远被埋在了暗无天日的地底。就这样，男孩不知道敲击了多久，他的身体也随着一次次的自愈发生了变化。原本脆弱的骨骼变得坚硬无比，甚至开始向外生长，将男孩的半个身躯都笼罩，形成了一副外附骨骼铠甲。某一天，一场关于人气 S 级猎人的节目正在全球直播，其中白发男生一副正义凛然的样子，并且表示他们从小就喜欢帮助他人。然而当主持人问到5年前的那场伤害普通人的事故时，男生竟当着全世界10亿观众的面流下了泪水。他一副追悔莫及的样子，坦言还是学生的他由于无法熟练掌控能力，这才不小心伤害了好朋友的母亲。对此他感到了深深的歉意。就在他大声地说着对不起的时候，突然现场的大门被直接轰飞，只见一个魔神般的身影出现在门口。他只是冷冷地看了一眼台上3个恬不知耻的家伙，下一秒手上的拳头就直接轰击在白发男的脸上，恐怖的力道让他的脸都发生了扭曲。白发男的身体重重地向后砸去，那个曾经被他们百般折磨的江志换回来了。随着一道恐怖的杀意弥漫而出，3人都被眼前的怪物吓得愣在原地，而闪电男下意识地发出了一道雷霆之力。可待所有的电光散去，置换只是冷笑一声，刹那间闪电男就身首异处。这一刻，所有人都陷入了恐惧，连忙抬手发动反击。可这一次，那坚硬的岩石却被置换轻而易举击碎。随着一拳再次轰出，沙男的头颅直接爆裂开来。就在这时，反应过来的白发男生将拳头化为了钻石，对着江志焕的后脑发起偷袭，但最终却没有造成一丝伤害。见状，他连忙召唤出了万千利刃，再一次将志焕的整个身躯贯穿。看着倒在地上一动不动的男孩，白发男以为终于结束了。可随着那个身影缓缓站起，他又一次的陷入了恐惧，只能拼了命的发动异能让钻石覆盖他的全身，然后疯狂的朝着江志焕挥出一拳。可这一拳却被江志焕直接一口咬住，随着一声碎裂传出，那坚不可摧的拳头竟被硬生生的咬碎。白发男趁机用钻石巨刃将志焕的身体顶起，然后狼狈的向着外面逃去。可没走多远，一柄钻石利刃贯穿了他的身体，将他牢牢定在了原地。他痛苦的嘶吼着：“你别过来！”但志焕又怎么会轻易放过他？片刻后，无数利刃插在了白发男的身上，他颤抖着声音质问：“你究竟是谁？”志焕毫不犹豫地撕下脸上那半张骸骨，在看清来人的真面目后，曾经所有的记忆慢慢浮现。这一刻，他彻底的绝望了。随着拳头一次又一次轰击在白发男的身上，江志焕将曾经所受的痛苦和愤怒全部释放。屠魔少年这一刻也终究成为了恶魔，看着所有的仇人倒在血泊当中，志焕的心中却没有感到一丝喜悦。想起了母亲仍躺在病床上痛苦的活着，他恨这个世道的不公，他要将这该死的世道毁灭。一处秘境内，一支猎人小队在斩杀完所有的魔兽后，将一个女孩围在了中间。女孩本想感谢队友们一路的护送，可队员们这时却露出了狰狞的面孔，他们一把将女孩的手抓住。既然你想感谢我们，那接下来这段时间就拜托你了。就在他们准备上下其手的时候，只听咕咚一声，一名男子的头颅应声掉落。与此同时，一个恐怖的身影缓缓走出，所有人以为是幸存的魔兽，纷纷朝着那个身影发起了攻击。可无论是魔法还是武器，都对他造成不了任何伤害。秘境里竟然还有这种魔兽！可话音未落，一道剑刃便划过了他们的头颅，最后只剩女孩一人独自蜷缩在角落里。她颤抖着声音向志焕表达谢意，
可下一秒刀光再次划过，女孩也倒在了血泊当中。突然，身后传来了一个女子的声音：“了不起，复仇成功的感觉怎么样？”置换不禁疑惑，只是淡淡一句：“你是谁？”来人正是 H 国猎人协会的会长沈在言。对此，置换却更加的疑惑起来：“你为什么认识我？”“那是因为我一直在观察你。自从5年前你被埋进深渊地底开始，我就一直在观察你。”听到这话，置换愤怒地朝着沈在言袭去，可下一秒却又被沈在言的话愣在了原地。“我可以救你的母亲，作为全世界唯一的 S 级治疗师，只有我能救你的母亲，但我凭什么相信你？”只见沈在言神情冷漠，继续回答：“你觉得你在地底的那段时间，你的母亲凭什么活着？难道你真的以为是医院的功劳吗？”空气陷入了一片安静，沉思片刻，置换再次开口：“你想要什么？”沈在言微微一笑，然后开口解释：“猎人作为凌驾于核武之上的存在，如今秘境里的魔兽几乎快要被消灭殆尽，然而传送门却并没有消失，没有了魔兽的传送门就变成了一个通道，猎人们通过它对其他国家的猎人发起战争。H 国由于猎人稀缺，根本抵挡不住2国的入侵，而如果直接对2国的猎人出手，就会转变为全面战争。但如果是魔兽的话就没有关系了。所以为了你的母亲，我们需要你变成真正的魔兽。”2国首相府邸内，总理龙崎素都冷冷地看向台下的防卫大臣：“门内是有强大的魔兽存在吗？还是说有 H 国出现了强大的猎人？”防卫大臣却说都没有。闻言，龙崎勃然大怒：“那为何我们的猎人始终无法进入 H 国？”只见防卫大臣挥舞拳头立下誓言：“我会亲自去解决这一切。”此人正是2国排名第1的猎人盖尔。片刻后，他转身吩咐秘书为他准备武器，可这时秘书却对他独自前去感到担忧。“虽然这有些僭越，但您真的要独自前去吗？毕竟之前派出的猎人全都是精锐，但最后却没有一个人回来。”听到属下的质疑，盖尔的周围散发出一股刺骨的冷意：“你是觉得我需要吗？”秘境内，凡是出现在盖尔身边的怪物，都被他轻易地分成了碎片。他嘴上还不断自语：“那群废物不可能倒在这种渣子手里，那究竟是什么东西在捣乱？”就在这时，前方一道身影挡住了他的去路。只见置换冷冷地坐在石山之上，这样的场景顿时让盖尔火冒三丈。他二话不说，便朝眼前的怪物挥出了一剑，只听枪的一声，被置换轻易挡下。这一幕不禁让盖尔感到一阵惊讶，区区魔物竟然能挡下我的剑！说罢便一拳将置换击飞，然后使出了盖尔第一式一跃斩。随着一道凌厉的剑影划过，置换口吐鲜血，后退了几步。这时盖尔手上的动作并未停止，他使出了盖尔第2式2跃斩，2道剑影再次击出，置换的身躯瞬间就被击飞了出去。但这样的攻击始终无法破开他的身体。眼看2招都未能将眼前的怪物杀死，盖尔便准备施展第3招，可还未等技能完全释放，置换的骨刃便来到了他的身前。盖尔的脸上先是一惊，紧接着随意改变剑刃的方向，下一秒置换的手臂便被轻松砍断。虽然你的外骨骼很坚韧，但我的剑可是连钻石都能切碎的。说罢，利剑再次挥下，置换便倒在地上，身首异处。渐渐的，置换的意识开始消散，他想起了小时候的自己，他有一个温柔的父亲，却为了救他倒在了货车底下，家里也因此背负了巨额的债务，而妈妈那双漂亮的手也渐渐变得粗糙。虽然妈妈表面上看起来很坚强，但总会在夜里默默的哭泣。他将这一切归咎到自己身上。就在他准备结束自己生命的时候，竟然发现他觉醒了 S 级的再生能力，于是他下定决心一定要成为猎人，让妈妈幸福，但最后却害得他变成了如今的样子。想到这里，他那涣散的意识再次被强制回归，被斩断的身体也慢慢开始愈合。此时盖尔以为终于解决了这只怪物，于是头也不回的准备离开。就在这时，置换张开大嘴，直接一口咬在了他的腿上，剧烈的疼痛席卷全身，不禁让他大呼出声：“我明明已经将他斩首了，是在生吗？”说罢，一道半月划过，紧接着脚下一道月盘出现，他施展了终极必杀12跃斩。随着12道人影出现在月盘的不同方位，无数道剑影划破虚空，强大的能量甚至穿透了整个秘境，从传送门内倾泻而出，将远处的山峰都削去一半。与此同时，置换的身体也化为了无数碎片。盖尔相信没有任何生物可以在这招的攻击下活下来，于是再一次头也不回地向外走去。突然，一道骨刺直接洞穿了他的另一只腿，回头望去，只见一只骷髅正散发着恐怖的气息，犹如地狱归来的恶鬼向他爬去。几日后，龙骑带着一支强悍的精英部队在传送门入口集结。作为2国的第1猎人，盖尔已经进入秘境3天了，可一直都没有消息传出，我必须得进去确认一下。然而话音刚落，盖尔的头颅就被扔了出来，紧随着一道身影浮现，犹如魔神般降临世间。男孩拥有最完美的再生能力，却沦为了校霸们最佳的欺凌对象，因为无论他们对男孩造成何种伤害，最后都不会留下任何证据。然而校霸们并不满足于此，他们找到了男孩相依为命的母亲，并且将他打成了植物人。这一刻，男孩再也无法控制心中的怒火，他发誓一定要让这些人付出代价。然而面对校霸们的攻击，最后他还是被打得奄奄一息。也就在这时，突然出现了一道传送门，它从原本的蓝色变为了血红色。校霸们看后，不仅没有上报给猎人组织，更是直接将男孩扔入了其中。要知道，自从传送门出现以来，还从来没有人能从血门内活着出来，因为在那血门内，除了嗜血的魔兽，就是遍地的熔岩炼狱。就这样，男孩不断的被分尸和制烤，在经历了无数次自愈重组后，他终于变成了一头无血无泪的怪物。此刻，随着盖尔的头颅被扔出传送门，将置换的身影犹如魔神降临世间。这一幕让在场所有人都愣住了，直到看清地上不断滚动的物体，龙骑发出了一声愤怒的嘶吼。然而下一秒，一道血影闪过，
他的头颅同样飞溅而起。但接下来的一幕却让姜志焕呆住了，只见龙骑的头以一个诡异的姿势迅速愈合，还不等他反应过来，龙骑的拳头已经轰击在他的身上，巨大的能量将周围的一切化为了齑粉，而姜志焕也在这一击下再次失去了意识。此刻，龙骑的半个身体开始熔岩化，散发出的热量仿佛可以融进世间的一切。原来早在3年前，这个世界上的普通猎系基本已经讨伐完毕，然而猎人们的力量却让各个国家感到恐惧，所以二国政府便打算趁此机会消灭国内的猎人。可惜的是他们失败了，世界各国的猎人们得知这件事后，要么选择与政府签订共存亡的协议，要么用武力征服了整个国家，而二国便是其中之一。理由也很简单，因为他们的首相曾经是3S 级猎人，在觉醒之前他就是一名激进分子，所以在建立猎人体系后便立刻妄图征服整个世界，而如今却因为一只野蛮的魔兽正在偏离轨道。此刻看着重新站了起来的姜志焕，身后的猎人们也看出了他这是再生能力，于是排行第7、第8名的猎人自告奋勇，准备一起动手解决眼前这只魔兽。正当他们以为只要砍了对方的脖子就能结束的时候，志焕手上的骨刃却抢先一步划过其中一人的喉咙，紧接着再次一掌解决了另一个。在场所有的猎人都露出了惊恐的表情，他们不明白对方明明只是一只满身骨骼的怪物，为什么会有如此快的速度。就在他们想要再次对志焕发起攻击时，龙骑却出言阻止了他们，你们要是谁还敢上前一步，我就宰了他。而他之所以如此，为的就是亲手解决眼前这只怪物，因为他杀死了自己最亲近的人。在盖尔很小的时候，龙骑将他从冰天雪地的街道上带回了家，自那以后他们便以父子相称。在龙骑的培养下，盖尔也成为了二国排行第1的 S 级猎人，他陪着龙骑一起征战，最终统治了整个二国。想到这里，龙骑再次怒吼一声，举起拳头疯狂朝着志焕砸去，速度之快让志焕根本避无可避。那炽热的拳头轰击在志焕的身体上，直接将他胸前的骨骼全部融化，同时伴随着熔岩的爆发，直接将志焕的头颅轰得粉碎。然而龙骑并没有就此停手，一道火焰从他的口中喷发而出，将前方的一切融为了齑粉。看着地面碎得不能再碎的一堆骸骨，龙骑本以为这一次终于结束，但没想到就在他转身的瞬间，志焕的身体再次开始愈合重组。看到这一幕，龙骑彻底怒了，那滔天怒火化为炽热的高温，将周围的地面融为了一片岩浆。身后的兵女连忙发动异能，这才使得身边的猎人免遭波及。此刻的龙骑已经彻底被熔岩覆盖，他只是轻轻抬手，一道恐怖的火焰便朝着志焕袭去，再次将志焕的身体燃为了一只骷髅。可这样的攻击根本无法阻止志焕的自愈，于是龙骑单手落地，一座火山拔地而起，伴随着一道岩浆喷发而出，志焕全身的骨头几乎快要蒸发殆尽，可他的自愈能力却让他的身体不断重复。就这样，他落入了岩浆地底，他挣扎着想要爬出来，但随着龙骑一声令下，冰女脱下手套，一道刺骨的寒意从他掌心向外扩散，然后顺着火山口向下蔓延。在与熔岩接触的那一刻，原本炽热的岩浆瞬间化为了坚硬的火山岩，他们想要将志焕永远困在这火山之下。然而他们不知道的是，这样的炙烤志焕早已经历了成千上万次，于是他一次又一次地轰击着火山岩石。随着一声破裂传出，志焕终于从火山熔岩里爬了出来。此刻他犹如地狱归来的恶鬼，口中发出一声声狰狞的嘶吼。画面一转， H 国金刚公会内部，女孩对着床上的病人不断释放异能，而床上这人正是之前被男孩杀死的校霸。随着一股诡异的能量涌入他的身体，校霸再一次睁开了眼睛。在这个猎人横行的世界，男人作为二国的第0位3S 级猎人，即便拥有强大的岩浆再生能力，却也敌不过异能对身体带来的反噬。因此，为了能够吞并周边的国家，他通过传送门大肆屠戮邻国的猎人。不过如今，他的计划却因姜志焕的出现即将破灭。此刻，再次看到姜志焕从岩浆地底爬了出来，龙骑露出了难以置信的表情。他向冰女吩咐了一句，便重新跳入了炽热的岩浆地面。就这样，他和志焕的大战再次展开。另外一边，冰女成功将猎人们带到了山脚下，她向众人传达龙骑的命令，希望他们尽快远离此处。然而猎人们却纷纷表示，他们要誓死守护龙骑大人到最后一刻。而这边两人的战斗愈发激烈，虽然在实力上龙骑远胜于志焕，但两人同样都拥有再生能力，谁都无法真正杀死对方。于是他们从岩浆地面打到了岩浆地底，龙骑一次又一次地将志焕轰成碎片，但却永远都无法将志焕彻底毁灭。可他自己的身体却在无限制的透支中逐渐衰弱。与此同时，冰女带着猎人们重新赶回了山顶。也就在龙骑喘息的片刻，志焕突然从他头顶复活，下一秒便朝着火山口的众人扑去。毫无防备之下，冰女直接被志焕抓住了手臂，然后向着火山熔岩下拖去。周围的猎人大惊失色，毫不犹豫紧随其后跳了下去。一道道异能从他们身上释放而出。此刻，本想再次释放岩浆吐息的龙骑，在看到冰女陷入危险之后，他强行压制住了即将喷射的岩浆，发疯似的冲上去夺回了冰女。也就在这时，志焕抓住机会，骨刃直接划过了龙骑的喉咙，但他深知这样的攻击并不能杀死对方，于是他再次抬手抓向冰女的手臂，紧接着朝着龙骑的手级摸去。虽然他的身体也在冰女的异能之下摔为了碎片，但龙骑的头颅也同样被冻为了冰雕。直到看见龙骑那毫无生机的躯体，所有人这才反应过来，龙骑死了，而志焕却重新站了起来。这一刻，不仅仅是冰女，所有的猎人都露出了惊恐的神色，伴随着哀嚎响彻整个山谷。片刻后，这里只剩下了尸横遍野。
看着周围这炼狱般的场景，冰女彻底崩溃了。他将手伸向了自己的额头。至此，二国最精英的猎人部队全军覆没。置换站在满是鲜血的修罗场上，他的眼神依旧冷漠，没有丝毫感情。为了母亲，哪怕途尽世间的一切又如何？画面回到 H 国金刚公会，醒来后的校霸来到魔力石藏馆，因为当时只有他的体内有魔力残存，女孩这才将他从死亡边缘救了回来。但其他2名同伴却已无力回天。看着眼前那硕大的魔力宝石，校霸也没想到曾经被他当成玩具的家伙竟然逃出了血门，一想到这不禁让他怒不可遏，他永远咽不下这口气。于是他褪下身上的衣服，同时他的背上亮起了一道道诡异的符文。只见校霸不容置疑地说道：“给我解开封印。”听到这话，女孩愣住了。要知道那是被诅咒的能力，一旦解封，整个世界都将陷入恐惧。然而最后他还是为校霸解开了封印。片刻后 ，H 国金刚公会所有成员被召集到了会场。在看到他们的会长韩泰秀竟然没死后，所有人都露出了惊讶的表情。这时情报组组长韩景灿率先开口：“您叫我们过来。”可还未等他把话说完，韩泰秀默默走到了他的身旁，当然是为了杀了那家伙。听到这话，韩景灿当即宣誓：“誓死效忠会长大人。”此话音刚落，他就真的死了。突如其来的一幕让周围的人根本来不及反应，只见韩泰秀轻声说了一句：“真是美味的 S 级能力。”下一秒，身旁的红毛便以一个诡异的姿势拧成了麻花。韩泰秀大笑一声：“为我奉献你们的力量吧！”同时一道尖刺洞穿了另一人的头颅，瞬间还在愣神的众人这才反应了过来，整个会场陷入了一片恐惧，纷纷嘶吼着向外逃离。然而韩泰秀疯狂地看向四散逃窜的众人，眼中只有无尽的杀戮。就这样，金刚公会1528名猎人全都倒在了血泊当中。韩泰秀坐在尸山上，贪婪地吸收着他们的能量，可他仍然不满足于此。我一定要杀了那条蚯蚓，现在立刻前往二国。画面一转，置换缓缓走出了传送门。此时沈在言早已在门口等候多时，接下来的时间他按照约定开始为置换的母亲治疗。作为一名 S 级治愈者，他能使用魔力复原被破坏的细胞，虽然这需要耗费大量的时间，但只要持续1个星期，他保证一定能将置换的母亲治好。就这样，经过漫长的治疗过程，沈在言颤颤巍巍走出了治疗室。由于他的魔力消耗严重，整个人都瘫坐在了地上。置换询问他为何要这样做，沈在言却轻轻抓起了他的手：“因为你一定要活着。”说着，一道绿光从他的手心亮起，置换慌忙地挣脱开来。沈在言轻叹了一句：“果然如此，你在血门里已经被魔兽化。”原来，自从15年前空间门出现之后，他们便开始慢慢向着血门转变。不过，自从置换逃出了血门，这种变化就愈发迅速。如今，全世界的空间门几乎已经全部变为了血门，并且还在源源不断的向外释放魔力，而这些魔力此刻全都汇聚到了置换的身上，这才使得他拥有了永不枯竭的魔力。但随着他的魔力越强，他最终也将成为一头真正的魔兽。沈在言继续解释：如果说空间门是一个洞的话，那么血门就是一条通道，一条连接着某个空间的通道。而在通道的另一端，似乎有什么东西即将降临，他们的目标正是将置换。也就在这时，城市内的血门开始发生异动，原本早已消灭殆尽的怪物再次出现，他们纷纷涌出血门，开始向整个城市发起入侵。H 国总统向金刚公会发起了救援，却得知整个公会的人都已覆灭，总统难以置信，最后只能将希望寄托于 H 国排名第2的公会。然而面对一只恐怖的魔兽，这些级猎人根本招架不住。就这样 H 国排名第2的公会也惨遭团灭。看着城市内发生的一切，置换知道这一切都是因他而起。如今妈妈终于有希望可以治好，所以他一定要好好活下去。想到这，他终于动手了，他绝不能让一切到此为止。画面一转，此刻血门连接的另一个世界，骷髅君主端坐在王座上，他饶有兴致地观察着血门外的江置换。就是他引起的裂隙吗？男孩拥有一只可以记录一切的右眼，可他只是记下了好友被霸凌的过程，右眼就被硬生生地挖了下来。但他并没有因此气馁，他选择了加入军队。然而他却倒在了自己最想帮助之人的手上。此刻江置换与沈在言达成交易，只要沈在言专心把他的母亲治好，置换就会倾尽一切阻止魔兽入侵世界。曾经置换在血门内苦苦挣扎了5年，对于这些魔兽没有人比他更了解。只要他将涌出的魔兽杀到一定程度，那么一段时间内他们就会停止活动。想到这，置换已经想好了和母亲快乐生活的场景。但就在这时，一颗子弹直接洞穿了他的头颅。此时 H 国军队姗姗来迟，他们并没有因为置换的帮助心生怜悯，反而认为只要将其拖住，等待猎人们前来将其斩杀，那么一切的灾难就会结束。所以他们开始动用坦克大炮，无情地轰击着试图拯救世界的少年。那一颗颗炮弹犹如锥心的利刃，一次又一次地摧残着置换仅存的理智。在此之前，沈在言曾提醒过，一旦血门开启，他的魔兽化就会很难抑制，所以一定要保持理智，否则他将彻底失控。而如今他最不愿看到的局面还是出现了。此时置换的意识回到了学校的时候，这时的他虽然每天都会遭受校霸的欺凌，但他却有一个真心待他的挚友。每次看到置换被欺负，他总会第一个上前帮忙。然而为了不让挚友受到牵连，置换狠下心让对方在学校假装和自己不认识。挚友很生气，他不理解为什么置换要这样对他。置换并没有解释，只是默默地低下了头，看着对方愤愤离去的背影。置换以为他唯一的好友也离他而去，可他不知道的是，其实挚友一直在默默地帮他收集证据，因为他的右眼可以将看到的一切记录下来。终于在这天，挚友收集到了足够多的证据，他将记录的一切上交给了有关部门和媒体。然而第2天，他的右眼就被人硬生生地挖了下来。
在看到挚友的那一刻，江志焕心中只有无尽的愧疚与自责。他知道这一切都是韩泰秀干，他想要为挚友报仇，然而挚友却拦下了他。千万不要这样做，虽然我们不能在一起上学了，但你永远都是我最好的朋友。挚友并没有因为失去右眼责怪志焕，反而安慰对方不用担心，即使没有了能力，我一样可以活得很好。就这样，挚友离开了学校，而后来他加入了军队。时间回到现在，刚才还炮火连天的阶段，此时只剩下了尸横遍野。志焕瘫坐在地上，发出一声声痛苦的嘶吼，而在他怀中抱着的正是他最好的朋友。他亲手杀死了自己唯一的挚友，麻绳专挑细处断，厄运专找苦命人。自责与悲伤侵蚀了志焕整个身体。面对再次扑来的魔兽，他将所有的不甘与不公化作手上的利刃，向着魔兽挥去。画面一转 ，H 国总统办公室，总统看着屏幕上传回的画面，陷入了疑惑。部下向他解释，画面中的生物就是杀害了金刚公会会长和二国首相的怪物，而且还是引发空间门异变的真正名医。他们认为只有彻底消灭对方，空间门才能恢复正常。可令他们头疼的是，哪怕是魔兽也无法杀死这家伙。总统疑惑，难道连国内的猎人也没办法？然而得到的答复却是，此时 H 国几乎所有的猎人已经全军覆没，所以部下建议，在血门还未扩展到海外的时候，他们应该尽快联系其他国家的猎人。画面一转，各国排名第一的猎人都收到了来自 H 国的消息，他们都不敢相信，血门的出现竟然是由一只怪物引起的。此刻远在彼岸的一部，在3S 级猎人卢卡斯的带领下，他们正在对 S 国发起圣战。部下劝他，如果现在离开，那么这场战争很可能发生逆转。然而卢卡斯只是诡异一笑，一对黑色翅膀凭空出现，紧接着一道紫光从天而降，将 S 国所有的猎人笼罩。这场战争已经结束了，现在可以动身前往 H 国。男孩被扔进了满是怪物的地狱，每天都要忍受万千魔兽的啃食。尽管如此痛苦，但他仍旧靠着强大的意志苟活于世。只因他从未放下为母亲报仇的执念，而他也在一次次死亡的过程中，与血门内的世界融为了一体，进化成了一只不死不灭的怪物。但随着血门内魔力的变强，他开始逐渐迷失自我，就连最好的朋友也倒在了他的手上。为了避免彻底失去控制，他不断逃离血门的影响。然而就在这时，一道紫光从天而降，将他整个身体轰为了碎片。A 国排名第一的猎人降临了这个国家，他就是全世界第一个觉醒的3S 猎人卢卡斯。曾经的他只是偏远小镇籍籍无名的牧师。在圣诞夜的那天，镇上的居民齐聚教堂祷告，突然无数传送门凭空出现，紧接着从里面涌出了各种怪物，所有人都被吓得惊慌逃窜。可作为牧师的卢卡斯却不顾自身安危，让信徒们先走，这也引起了怪物们的注意。就在他们朝着卢卡斯袭去的时候，一道圣光降临，一对洁白的羽翼出现在卢卡斯的背后，而随着圣光席卷整个教堂，那些怪物全都倒在了血泊当中。教堂内138名信徒无一人伤亡，至此他便成为了一国当之无愧的第一猎人。他的事迹传遍了整个世界，也成为了江志焕小时候最想成为的人。可如今他却亲手将自己轰为了碎片。看着卢卡斯那慈悲的面孔，江志焕不明白对方为什么要对自己出手。而在看到江志焕那再次重组的身体，卢卡斯也猜到了眼前的怪物拥有再生的能力，于是他双手合十，一个十字架凭空出现。与此同时，志焕的身体以一个诡异的姿势束缚在半空。不过好在血门内突然涌出一股魔力，帮他抵消了卢卡斯的束缚，他的身体重重地摔在地面。卢卡斯并没有停下手上的动作，他要将眼前的怪物彻底蒸发。可就在这时，志焕艰难地吐出了一句：“我不是魔兽，你为什么要杀我？”听到这话，卢卡斯停下了手上的动作，他疑惑地看向志焕，询问他是不是人类。于是志焕将自己的经历告诉了对方。在听完志焕的故事之后，卢卡斯的眼角流下了一抹黑色的泪水，他一把抱住江志焕，没想到你竟然过得这么辛苦。随后他开始询问志焕的名字。这一刻志焕愣住了，自从他从血门内回来后，这还是第一次有人如此关心自己。这一刻他那冰冷的心仿佛感受到了一丝温暖，他缓缓说出了自己的名字。听到志焕的名字，卢卡斯那悲伤的声音再次传来：“我的使命就是救赎所有人类，但今天却有很多人因我而死，所以为了不忘记他们，我将他们的名字全都刻印在了身上。”说着，卢卡斯一把撕开衣服，只见他的身上密密麻麻刻满了名字。志焕不明白对方为什么要告诉自己这些，可这时卢卡斯的声音再次响起：“可怜的孩子，虽然你可以帮助人类杀死所有的魔物，但因为你的存在，血门将传遍整个世界，到时会有更多人因此丧命，所以对不起。”说罢，卢卡斯将手伸向了自己的脖子，然后缓缓刻上了江志焕的名字。这一刻，志焕彻底愣住，还未等他来得及反应，卢卡斯一掌劈下，一股耀眼的紫芒迸发而出，下一秒将志焕整个身体彻底吞没。画面一转，此刻治疗室内，沈在言为志焕的母亲治疗完后，再次身受重创。而当他看到屏幕上传回的画面，眼中只剩下了无尽的担忧。与此同时，另外一边，身为 S 国第一猎人的卢珊娜，在看到自己国家的猎人损失了80%以上，也露出了一脸的愁容。照这样下去的话，整个 S 国都将沦陷。此时他想到了出现在北极的魔物，如果能抓到他，或许还有翻盘的机会。可就在他准备向北极派遣猎人的时候，一个人影突然出现在大殿之内，正是屠杀了整个猎人公会的韩泰秀。只见他轻吐一句：“现在该轮到你了。”北极之地出现了一头3S级魔兽，也就在他登场的同时， S 国政府动用了全国接近一半的核武进行讨伐。
可最终非但没有伤害到这头魔兽分毫，甚至还导致了 S 国北部领土被辐射污染，最后成了魔兽们的地盘。于是为了获取资源 ，S 国宣布向A国开战。可如今在卢卡斯的一击之下 ，S 国的猎人损失了接近80%。也就在这时，韩泰秀突然出现在 S 国第一猎人卢珊娜的面前。那头魔兽由我来帮你猎杀吧。可看到对方只是区一个 S 级猎人，卢珊娜冷笑一声：“没有我的允许就敢擅自进入我的领地，你这是在找死吗？”说着，他随手打了一个响指，一股恐怖的威压从天而降。韩泰秀二人被压得几乎快喘不过气来。可他仍旧说道：“你不也是正在为这件事发愁吗？我可以帮你抓住他。”卢珊娜的手指再次抬起，瞬间大殿内的威压消失得无影无踪。就凭你一个 S 级猎人，能挺得住那些辐射吗？听到这话，韩泰秀的身上泛起了一道屏障。正当卢珊娜准备开口说出那东西对辐射没用的时候，诡异的一幕出现了。只见一条条丝线缠绕在韩泰秀周围，紧接着便化为一道道屏障，将韩泰秀全身包裹。看到这一幕的卢珊娜叹了一口气，算了，无论如何，只要你能解决北极的魔兽，那么我可以给你1半的魔力石。随即，韩泰秀头也不回地转身留下一句：“我这就去杀了他。”画面一转，此时的置换在卢卡斯的拥抱下，他的身体开始寸寸碎裂，化为灰烬。但这并不能将置换彻底毁灭，在那灰烬中重新出现了一只眼睛，然后随风飘扬，慢慢生长。最后，在一个角落里，置换的身体又一次恢复如初。此刻，他深知自己根本不是卢卡斯的对手。可还没等他想出应对之策，卢卡斯的身影突然出现在他身后，没有任何思考，他直接一拳刺出。但卢卡斯的身体犹如虚影，根本无法造成丝毫伤害。置换再一次被紧紧拥抱，无论他怎么挣扎，都逃脱不了再次化为灰烬的命运。就这样1次、2次、无数次，他的身体在一次次的重生中饱受痛苦。这种永无止境的疼痛和之前的痛苦截然不同，已经完全超越了复仇信念所能承受的极限。置换的意识慢慢回到了一切噩梦的开始，看着屏幕里卢卡斯拯救世人的一幕幕，置换憧憬着能够成为像他一样的英雄。这时韩泰秀询问他的能力是什么，他没有丝毫戒备，告诉了对方自己外附骨骼的能力。就这样，噩梦开始了，他这一生所经历的痛苦开始不断重复。置换不明白自己究竟做错了什么，为什么要遭受如此痛苦的折磨。渐渐的，他的意识来到了一片虚无。卢卡斯说的没错，只要我们活着，所有人都会因我们而死，但如果我们死了，妈妈也能活下来，这样就足够了。然而下一秒，置换吐出一句啰嗦，他的面容急剧扭曲，变得狰狞恐怖，一道猩红从他的眼中迸发而出。与此同时，血门内的魔力开始疯狂肆意，最终汇聚到了置换一个人的身上。也就在这时，置换一拳轰出，一股毁灭万物的能量向周围肆虐，遮天蔽日，将整座城市笼罩。待能量散尽之后，只听几声滴答传出，卢卡斯不可思议地看着自己的身体，无敌的他此刻竟然被置换的攻击身受重伤。而这一幕也在无人机的拍摄下转播到了全世界，所有人都不敢相信他们的神明竟然败了。小卢卡斯看着屏幕上的一切，眼中写满了担忧。画面一转，此时的大厦在能量的波及下即将倾倒，然而沈在言仍在不计一切的为置换的母亲治理。助理担心会长的安危，劝他不要太勉强。可哪怕已经透支了生命，沈在言仍旧苦苦坚持。但随着一口鲜血喷出，沈在言的身体重重的摔倒在地上。助理焦急的上前查看，但沈在言只是轻声说了一句：“治疗终于结束了。”而此刻，躺在病床上昏迷不醒的母亲缓缓睁开了双眼。男孩为了治疗瘫痪在床的母亲，顾惜以全世界为敌。然而母亲醒来后，发现自己的孩子变成了怪物，第一反应竟然是转身逃离。男孩只是以为母亲没认出自己，但他不知道的是，从始至终母亲一直都在害怕，他害怕这个变成怪物的孩子会伤害自己。此刻置换无力地呼喊着：“妈妈，我是江置换啊！”他拼了命向母亲爬去，可就在他抓住母亲的那一刻，母亲毫不犹豫一掌扇在置换的脸上，这使得他原本破碎的面孔变得更加恐怖，而母亲也在恐惧之下晕倒了过去。与此同时，卢卡斯的身影缓缓出现。原来你母亲的事情都是借口吗？置换不知道该如何回答，感觉被骗的卢卡斯再次爆发出一股恐怖的能量，他要将这罪恶的怪物彻底粉碎。然而下一秒，一道寒芒闪过，卢卡斯再次倒在了血泊中。不过这一次他的头颅并没有愈合，而是从他的嘴里涌出一股诡异的白丝，紧随其后毫无征兆地没入了置换的身体。也就在这一刻，置换的眼睛变成了紫色，同时他的口中吐出一句：“这具身体太棒了。”原来一切都要从这个女人说起。为了寻找到世界最强的男人，拥有合体能力的他开始不断地侵蚀那些被他看中的男人。而在此之前，卢卡斯正是他认为的世界第一强者。直到这一刻，他才发现，原来江置换才是他最想得到的人。所以他果断舍弃了卢卡斯的肉体，重新寄生在了置换的身上。与此同时，置换的记忆慢慢浮现在女人的脑海里。在他很小的时候，母亲曾无情地将他抛弃，当时的他不明白为什么妈妈要离开自己，于是他选择了结束自己的生命。可当他拿着破碎的酒瓶划破手臂的时候，那破碎的地方总是会长出恶心的骨刺。他尝试了一次又一次，可最终都无法结束自己那卑微的生命。也就在他感到彻底绝望的时候，良知发现的母亲重新回到了他的身边。置换并没有责备母亲，反而不断向母亲说着对不起，都是我的错。可这个东西怎么都去不掉。看着置换那被骨刺覆盖的小手，母亲终于意识到自己给置换带来的伤害，她将置换紧紧抱在怀里。而在了解完置换的记忆之后，女人对置换这具身体越发的着迷。就在她以为终于可以自由地使用这具身体的时候，
一股深入骨髓的疼痛席卷而来，那是身体愈合时外骨骼压迫内脏传来的疼痛。那种疼痛是压倒性的，无时无刻不在摧残着身体主人的意志。这一刻，女人终于意识到了自己的天真。就在她被这股疼痛折磨得痛不欲生的时候，一个不容置疑的声音响起：“滚出去！”而随着声音落下，置换的身体开始诡异般的扭动起来，随之而来便看到那股白丝疯狂地逃离置换的身体，最后恢复成了女人的本体。就在她想要恳求置换等一下的时候，血光四溅，女人的身体一分为二。这一刻，置换彻底化为了一只地狱归来的恶鬼。只不过更加诡异的一幕发生了，原本早已死透的卢卡斯脖颈处突然爆发出一股耀眼的光芒，他的身体竟再次奇迹般的愈合。原来这一切全都在卢卡斯的意料之中。在他觉醒能力的那一刻，他看到了未来即将发生的一切。他相信这是神明的意志，是神对他的考验，所以他任由女人夺舍了自己的身体，为的就是等待这一刻的到来。此刻，卢卡斯浑身圣光笼罩，他一个闪现出现在置换身旁。就在置换准备再次对他出手的时候，卢卡斯紧紧抱住了对方，随之而来便看到置换身上的骨骼开始片片脱落。仅仅片刻，他再也不是那头害人的怪物。但也就在这时，无数血门凭空出现，地狱中的怪物开始肆无忌惮地破坏整个城市。而在两人的下方，一张滔天巨口疯狂朝着他们袭来。不过此时一道恐怖的神圣之力从天而降，怪物一分为二，而在那圣光之下，将置换变回了那个天真无邪的男孩。当毁灭世界的怪物变回天真无邪的少年，迎接他的并不是美好的未来，而是来自英雄无情的虐杀。此刻，卢卡斯化作神圣的天使降临人间，他将恢复身体的置换缓缓放下。与此同时，他的身影幻化出无数气势，与那毁灭世界的魔物激战在一起。伴随着一道道圣光从天而降，整个世界再次恢复了平静。卢卡斯的身影也重新出现在置换的头顶，看着眼前这个饱受折磨的少年，一滴金色的泪水不自觉便流了下来。江置换，等待你的命运实在是过于沉重，未来的你将会经历比现在更加强烈的痛苦与折磨。虽然这很可怕也很残忍，但请你一定不要失去信仰。这一刻，卢卡斯完成了他的使命，他的身体也将随着魔物的消失，渐渐消散于天地之间。只不过他的意志将由后人继承下去。此刻，小卢卡斯看着父亲消失的身影，一对洁白的翅膀赫然出现在他身后。与此同时，江置换跪倒在地上，眼泪哗啦一下流了下来。只不过他并不是在为卢卡斯的牺牲而感动。什么可怕的未来，什么不要失去信仰，这些都是屁话。只要找回了身体，一切不是都解决了吗？说着，他仰天长啸。现在我要和妈妈幸福的。可还没等他把话说完，只听噗呲一声，一个人影从天而降，而置换的身体也随之四分五裂。画面一转，此刻极北之地，韩泰秀与那3S 级魔兽激战在一起。对于他来说，如果连这家伙都杀不死，那么他肯定也无法杀死江置换。然而面对连3S 级猎人都无法击败的魔兽，很快他就遭到了猛烈的攻击。不过凭借钻石异能和吸收他人获得的，他一点一点消磨着魔兽的体。就这样，不知过了多久，他瘫坐在地上，贪婪地吸收着魔兽尸体上的能量。这一刻，他疯狂地大笑起来。曾经的他，为了让家族变得更加强大，从小便在父亲的关爱下被训练成了无情的杀人机器。因此，为了变强，他可以不惜一切。解决完魔兽后，他回到了卢珊娜身边。此刻看到韩泰秀竟然真的帮他解决了苦恼已久的魔兽，卢珊娜也颇为震惊。很好，我会按照约定给你北极魔兽一半的魔力石。然而韩泰秀却冷笑一声，魔力石已经全部被我吸收了。卢珊娜顿时大惊失色，这怎么可能？你的身体是如何吸收这么多能量？可话音刚落，韩泰秀便伸出手掌直接朝他袭来。不过卢珊娜似乎早有准备，她只是轻轻一指，一股恐怖的威压从天而降，直接将韩泰秀整个身体压在地面。卢珊娜居高临下的质问道：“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”“那是因为我有一个必须要杀掉的家伙，所以你要不要一起死呢？”说着，诡异的一幕出现了，韩泰秀的身影犹如幽灵般出现在卢珊娜身后。只不过卢珊娜轻轻一敲，那道身影便化为了一滩血水。这一刻，卢珊娜眼神冰冷地看向韩泰秀，她摘下头上那沾满鲜血的帽子，露出了一副早已被毁的面孔。那些魔力石足以让 F 国全部的猎人变强10倍，但你却想用这样的理由全部夺回，你是打算以整个 F 国为敌吗？韩泰秀并没有回答，而是以无数分身作为回应。只可惜他们刚一出现便化为了血水。然而这其实是韩泰秀的障眼法，他趁着卢珊娜分神的片刻，将被当成人质的红发少女护到了身后。不过这一幕也彻底激怒了卢珊娜，既然如此，那就去死吧！说着，他单手一点，周围的石块化作陨石，疯狂朝着女孩轰去。不过就在这危机时刻，韩泰秀义无反顾挡在了女孩的身前。与此同时，他的身体开始诡异的扭曲起来，紧接着一个又一个分身从他身上钻出，他们神态各异，每一个都代表着韩泰秀曾经吸收的能力值。就这样，成千上万种异能疯狂朝着卢珊娜轰去。然而他们的结局依旧如此，卢珊娜打了个响指，所有分身便化为了绚烂的烟花，在城堡上空绽放。可事情并没有就此结束，也就在分身消失的一刹那，一个恐怖的黑洞凭空出现，准备将韩泰秀的真身吸入其内。此刻韩泰秀想起了小时候的自己，每次杀完人后，他总会躲在公园的游乐园里向女孩诉说着自己的痛苦。他真的不想杀人了。也正是这份回忆，使得韩泰秀身上发生了诡异的一幕，成千上万的人格从他身上剥离，一层一层被吸入黑洞之内。而在那最下方，一个人影快速朝着卢珊娜袭去。你可以去死了。
女孩明明是 S 国唯一的3S 级猎人，却使用异能拦下了射向敌国的所有核弹。为此，他不仅失去了倾国倾城的容颜，甚至成了人们口中杀父通敌的罪人。原来，他的父亲作为 S 国的最高领导者，在发现使用核武器也无法杀死极北之地的怪物后，他对这个世界充满了绝望。于是，他将 S 国所有的核弹射到了世界各地。既然这个国家完蛋了，那就让全世界一起陪葬吧。然而，得知这个消息后，卢珊娜作为 S 国的国防部长，她拼尽全力，使用异能将所有核弹拦截在自己的手上，因为她相信只要有足够的魔力，就一定能杀死极北之地的怪物。于是，她亲手杀死了自己的父亲。然而，这却正中了A国的下怀。他们向全世界宣布，因为监测到 S 国发射了核弹，于是正式对 S 国开启了战争。这一刻，卢珊娜也彻底明白了父亲为什么对这个世界感到绝望了。不过，为了自己那年龄尚小的孩子，她决定带领 S 国走出困境。时间回到现在，看到韩泰秀竟然依旧安然无恙，卢珊娜顿时大惊失色。她不再保留，将所有的魔力倾泻而出。只不过下一秒，血光飞溅，一根根钻石利刃洞穿了他的身体。至此 S 国唯一的3S 级猎人陨落。此刻，韩泰秀头也不回地朝着大殿外走去，同时他的身上出现一根根魔力丝线，将卢珊娜的异能吸收殆尽。画面来到 S 国觉醒者社区，两个孩子担心地询问妈妈什么时候才能回来。我们也是觉醒者，一样可以为国家而战，管家让他们不用担心，女王一定会保护我们的。然而话音刚落，只听啪的一声，鲜血四溅，整座城市瞬间被夷为了平地。而在那废墟的中心，只剩下了小女孩一人独自站在那里。她瑟瑟发抖地看着眼前出现的男人，五颜六色的丝线不断涌入她的身体。小女孩不明白究竟发生了什么，只感觉一股深入骨髓的恐惧弥漫而来。韩泰秀看着眼前早已失了神智的小女孩，她缓缓转身离开，一步、两步、三步。然而就在她的身影快要消失在视野中时，姜致焕的样子突然出现在她的脑海里。下一秒，她停下脚步，单手一抬，随即身后再次传来啪的一声，画面回到 H 国城市中心。此刻，红衣男子正在疑惑自己究竟踩到了什么，脚下便传来了一股磅礴的魔力。原本早已血肉模糊的姜致焕再次恢复了人类的身体。红衣男子不明所以，直接一脚将他踹到了楼顶。可哪怕从高楼上摔下，致焕的身体依旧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恢复如初。他无力地趴倒在地上，口中不断呼喊着妈妈。现在的他只想和妈妈平静地生活在一起。然而迎接他的却是红衣男子无情的蹂躏。可无论多少次，依旧无法将致焕彻底杀死。这一刻，红衣男子只感到一阵恶心。你都已经这么大人了，还整天想着找妈妈。致焕转过那早已扭曲的面孔，咒骂一声：难道你就没有妈妈吗？你这个狗！这句话也彻底惹怒了红衣男子，他再次一脚踹出，直接将致焕整个身体踹到了血门之内。与此同时 ，H 国庇护所内，母亲从致焕那狰狞的面孔中醒来，她惊恐地呼喊着：不是的，那东西不是我的儿子。听到这话，沈在言认真地看向他指着屏幕上的致焕说道：这确实是你的儿子，因为事故他掉入了血门，最后才变成了这副模样。然而他为了救你，却选择了与全世界为敌。此刻，随着致焕的身影彻底消失，他的意识也回到了小时候。看着周围那熟悉的画面，他开始疑惑自己是不是回到了过去。也就在这时，他看到了妈妈忙碌的身影。这一刻，他曾幻想过无数次，只要能和妈妈平静地生活在一起，一切都是值得的。他激动地向妈妈走去，然而当妈妈回过头时，却露出了一副恐怖的面孔。与此同时，致焕的意识也回归到了现实。此刻，在血门的影响下，无尽的痛苦不断在致焕的身上循环。也就在这时，致焕想起了与妈妈的对话。只要笑一笑就会没事。这一刻，致焕紧咬牙关，任由痛苦摧残着他的身体。同时，他开始疯狂地大笑起来，笑得如此痴狂，如此疯癫。慢慢的，他的意识开始一点一点被魔兽化，而他那原本被净化的身体也重新开始遍布骨骼。而随着他的笑声越发恐怖，一个魔神般的身影缓缓出现在血门之外。当魔兽入侵世界，所有国家都在拼死抵抗的时候， X 国却凭借压倒性的猎人数量，迅速解决了来自异界的危机。不过却导致了猎人们脱离了国家的掌控，他们聚集在一起，妄图引领一个新的时代。可最后他们全都死了，他们死在一对兄妹的手上。其中哥哥尹柱光拥有超乎强大的力量，而妹妹尹柱薇则拥有制作傀儡的能力。于是整个 X 国的猎人都被屠戮殆尽，炼成了傀儡。此刻，随着一个魔神般的身影从血门内缓缓出现，尹柱光也被这诡异的一幕愣在了原地。还未等他来得及反应，就被致焕直接一脚狠狠踩在了脚下。只见致焕口中不断发出咯咯咯的狞笑，他以一个诡异的姿势看向尹柱光：我只不过是想去见妈妈，你为什么要阻止我？说着，他张开嘴巴朝着尹柱光咬去。面对致焕那狰狞的面孔，尹柱光快速起身，连连后退。但下一秒，姜致焕那疯狂的攻击再次朝他扑来。也就在这时，一把外形诡异的武器凭空出现，将尹柱光护在其中。而随着他的身影纵身一跃，一道道寒光划过致焕的身体，就连前方的大楼也被砍成了碎片。尹柱光冷笑一声：你还真是有意思。然而话音刚落，致焕却毫发无损地出现在他身后，紧接着再次一脚踹出，只不过这一次却被尹柱光反手控制。就这样，两人的大战一触即发。尹柱光好奇：你明明是个人类，为什么身上却散发着魔兽的气息？而且魔兽是不会为了保护人类而战的。说着，尹柱光指了指身后那倒塌的大厦，那里难道有什么东西吗？听到这话，致焕露出一副诡异的笑容：那里有我的妈妈，虽然她抛下我逃跑了，但我还是很爱她。尹柱光微微一笑，
看来你还有隐情啊。不过自古以来成为最强者是每个男子汉的梦想，所以既然你是强者，那我就必须打败你。说着，他再次挥舞着武器朝着置换砍去。而随着两人的战斗越发激烈，尹柱光手上的武器却发出了一道诡异的呼声：“救救我！”可惜他的声音刚落，就被置换斩为了两半。原来你有这么了不起的东西！说着，他再次朝着尹柱光扑去。就这样，随着尹柱光的武器不断被摧毁，一时间他竟陷入了劣势。不过就在这时，一个身形佝偻的老头突然出现，他向尹柱光深深行了一礼：“您要的东西已经收集好了。”此人正是 X 国的 S 级铁匠葛大师。尹柱光看了一眼铁匠身后那堆尸体，回应了一声，便与置换继续激战在一起。葛铁匠当即蹲坐到尸体旁，他的手臂化为一柄铁锤，一下又一下敲打在那堆尸体上。不出片刻，一个由尸体打造而成的流星锤出现在他的面前，同时伴随着一声声哀嚎传出。铁匠将武器交到了尹柱光手上，尹柱光轻轻用力，那硕大的流星锤便疯狂朝着置换砸去，力量之大，直接将他的身体轰飞了出去。只可惜面对置换那比钻石还要坚硬的骨骼，流星锤最终还是被撕成了粉碎。可正当置换准备继续发起进攻的时候，一把魔剑挡在了他的眼前。5年前，我为了记录战斗时的一切，我在 H 国买了一只眼睛，而这把魔剑的魔力正是来自眼睛的主人。说着，尹柱光猛地睁开右眼，曾经的一切犹如走马灯，不断浮现在置换的脑海中，而眼前那熟悉的面孔彻底让置换愣在了原地。你这卑鄙的家伙，竟然抛下了你最好的朋友！话音落下，无数剑光划过，置换再一次化为了碎片。与此同时，置换的意识再度来到了白色空间，他跪倒在好友的身前，眼泪止不住的流了下来。好友轻声对他安慰道：“没关系的，我们是朋友啊。”然而深深的自责不断蚕食着置换的神智，虽然他的身体再度恢复如初，但精神上的折磨却越发痛苦。于是他一次又一次地砍下自己的脑袋，妄图结束这无尽的折磨，但一切似乎都无济于事。最后他朝着尹柱光诡异一笑。为了摆脱灵魂的折磨，男孩一次次砍下自己的头颅，因为他拥有无限再生的能力，无论头颅被砍落多少次，都会迅速恢复如初。于是在这无尽的痛苦循环里，他的神智渐渐扭曲，他既痛恨这个不公的世界，又恐惧不被这个世界接纳，最终他彻底陷入了疯狂。此刻他面目狰狞地望向尹柱光：“你就是能杀死我的人吗？”尹柱光微微一愣，虽然他不清楚眼前这家伙究竟遭遇了什么，可一股强烈的不祥瞬间涌上心头，没有丝毫迟疑，他果断出手，刹那间利刃闪过，置换坚如磐石的外腹骨骼瞬间崩裂。然而下一秒，汹涌的魔力如潮水般涌入置换那残破的身躯，他的身体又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复原。尹柱光并没有停止攻击，随着一次又一次的轰击，地上很快堆满了置换破碎的肢体。可这些攻击始终无法给置换造成实质性伤害。看着眼前炼狱般的场景，尹柱光眼中的兴奋却愈发浓烈，好似置换的痛苦就是他快乐的源泉。但置换的恢复速度实在超乎想象，尹柱光一气之下，直接一脚将他踹进湖里，妄图用窒息的方法解决这难缠的怪物。果不其然，随着置换的身体不断下沉，窒息的痛苦让他的意识渐渐模糊，往昔妈妈那既害怕又嫌弃的神情浮现在脑海。这一刻，他仿佛意识到，一直以来似乎都是他自己在一厢情愿罢了，身体与精神的双重折磨，无情地践踏着这个可怜的男孩。不过就在这时，漫天血门骤现，无穷的魔力如天河倒灌，浩浩荡荡朝着湖底奔涌而去。置换的身影缓缓浮现，同时他身上的外腹骨骼愈发阴森，越发恐怖。他又一次进化了。现在的他距离成为真正的魔兽仅一步之遥。看到这般景象，尹柱光却没察觉到事情的严重性，脸上依旧满是不屑。可转瞬之间，一道血光急掠而过，瞬间划过他的头颅。好在他身为 X 国最强的3S 级猎人，并没有就此殒命。诡异的是，一股绿色的粘液从伤口处汩汩涌出，那断裂的地方竟缓缓愈合。置换这出其不意的攻击彻底激怒了尹柱光，他满脸狰狞，恶狠狠地朝置换踹出一脚。置换再度支离破碎，但源源不断的魔力让置换的身体又一次愈合。至此，两人的激战进入白热化阶段，同样具备不死不灭的本领，置换却只能在尹柱光的疯狂虐杀下苦苦支撑。这时，尹柱光再次祭出无数利刃，狠狠将置换的身躯击飞至宇宙高空。他妄图将置换永远封印在暗无天日的虚空之中。可就在这时，只听咔嚓一声脆响，置换的头颅离奇般的脱离了身体，并朝着地面急速坠落。在高速的摩擦下，头颅化作一颗燃烧的陨石。这夺目的一幕让尹柱光不禁停下了动作。而就在那颗陨石砸向地面的瞬间，置换的身体竟再度完好如初。画面一转，此刻的 X 国东北部，韩泰秀俯瞰着脚下的城市，他随手一抬，整座城市顷刻间化为了废墟。同时，韩泰秀诡异般的扭曲起来，五颜六色的魔力丝线不断涌入他的身体。身旁的少女不忍看他如此痛苦，不断祈求他不要再继续了。严格来说，这不是你的错。韩泰秀沉默了，他想起了第一次和江置换见面的场景。当他得知置换的能力是外骨骼后，他毫不掩饰地揍了对方。可置换非但没有生气，反而还笑嘻嘻地向他说了对不起，这让他原本就感到恶心的心情越发不爽。于是他将所有的怨恨强加到了置换的身上。与此同时，另外一边，尹竹威收到属下的来报，一夜之间 X 国东北部所有的猎人被人屠戮殆尽。也就在得知这个消息不久后，尹竹威便带着所有猎人出现在韩泰秀身边。
此刻他将韩泰秀两人死死踩在脚下。听说是你杀死了我的孩子，难道你是想一个人对抗这1亿猎人吗？